中华五千年，魏便利主持，张伟国撰稿，钟伟明编导。远征大理，在南宋理宗淳佑十一年，亦即是公元1251年农历六月，蒙哥登上蒙古帝国的汗位，展开了蒙古历史新的一页。蒙哥除了致力于分解窝阔台后人的势力，以武力撤换察合台汗国的皇位之外，他又重新编配直属黑汗的兵权。他几个弟弟忽必烈、郁烈兀、阿里不哥都统领一部分兵马，成为蒙古军队的重要统帅。在蒙哥稳定了他的政权基础之后，他准备恢复祖父成吉思汗、伯父窝阔台黑汗征服世界的事业。自从窝阔台黑汗病死，蒙古西征大军由东欧撤退之后，大规模的征战停顿了差不多十年。在这十年里面，蒙古的邻国情况有些变化。南宋方面，自从赵葵领兵北上收复三京失败，引致蒙古兵南侵，令到四川和湖北惨受摧残之后，已经设法补救边防空虚。四川、湖北、淮南三个边防地区都增强了实力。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蒙古兵再次南下侵宋未必占到优势。但是出兵远征是增加新黑汗威望的最有效方法，因此蒙哥黑汗打算转移征伐的目标了。各位，自从窝阔台黑汗驾崩之后，我们蒙古大军停止出征差不多十年了。我们都是蒙古勇士，必须继承成吉思黑汗的位置，征服天下。况且我们的子孙已经日渐长大，需要在战场上建功立业，各位认为怎呢？黑汗不能得了，我们赞成，我们愿意领兵出征。好，太好了。南面的宋国对我们大蒙古十分无礼，宋主赵云不单止自视为天朝正统，不肯向我称臣立功，而且煽动中原的汉人对我离心。各位，宋主的所为我们是不可以容忍的。是，我们要征伐宋国，将宋人变成大蒙古的奴仆。没错，听闻宋国的财富多过金国十倍的，我们灭宋之后，我们的子孙可以享用不尽了。是啊，四弟，看来你很希望做灭宋大军的元帅吧？小弟当然愿意了。咦，忽必烈二弟，为什么你不出声啊？黑汗，我认为出兵灭宋现在还未是时机。还未是时机？没错。为什么啊，二哥？为什么啊？忽必烈大王，为什么会这样啊？各位，我们蒙古大军虽然所向无敌，但是宋国地大人多，而且境内河道中横交错，又有无数城池，对我们蒙古骑兵都十分不利的。我军南征宋国，宋人一定不会任由我军攻打，他们据城抵抗，我军在城外围攻，如果拖延太耐，可能会令我军陷入险境的。更何况宋国有千百座城池呢，我军要逐一攻占实在不容易的。哎呀，二哥，你太多顾虑了，唔通我哋就咁放过宋国啦噃？我哋蒙古勇士系无所畏惧嘅，何况攻打宋国嘅城池呢？阿里不哥，我唔系主张放过宋国，我只系认为出兵灭宋系要用策略，
唔应该强攻硬拼，策略系策略啊！二哥，你受到你王府里边嘅汉人谋士影响太深啦，你忘记咗你系一个无所畏惧嘅蒙古勇士啦。四弟，蒙古勇士都唔应该粗心大意、处事鲁莽啊！蒙古勇士嘅性命系唔应该白白浪费嘅。哼，懦夫，乱讲。好啦好啦，费费列、阿里不哥，你哋都系好兄弟，无谓再争论。大家都系为咗大蒙古嘅昌盛而努力，何必争执呢？呢几年嚟，宋国加强咗边境嘅戒备。费费列佢讲得啱，如果我哋而家征伐宋国，对我哋未必有利。费费列，你仲有咩意见呢？黑汗英明。征伐宋国应该稍为押后，等待时机。但是我们可以先降服宋国的邻邦，令到宋国孤立，扰乱宋人的士气，然后再出兵伐宋，那岂不是更加容易成功？何必急于同宋人硬拼呢？没错，伐宋可以推迟几年。费必烈，宋国的邻邦情况怎样呢？启禀黑汗，我已经派人查清楚，宋国的南边有一个大理国，又叫做云南国，国主姓段，国人笃信佛法。这个大理国已经立国300多年了。听闻说在200年前大理国发生内乱，国王被废，后来有一个姓高的将军平定动乱，段氏恢复皇位。但是自此之后，高氏子孙世代执掌朝政，高氏族人分封在全国各地，赏罚刑政都出自高氏之门，大理国人称之为高国主。近年高氏族人为了争权而自相残杀，各地的城主酋长纷纷反叛。黑汗，我们出兵征伐大理国正是好时机啊。大理内乱，我们出兵征伐就更加容易获胜。但是大理国距离漠北十分远，远征大理路途非常危险啊。启禀黑汗，由漠北去大理国可以取到羌人同埋吐蕃人的地界，沿途都是高山草地，我们蒙古大军越过千里草原一定毫无困难的。咁实在太好啦。费必烈，我就派你领兵远征大理，务必要令到大理国君臣向我大蒙古俯首称臣。微臣一定竭尽所能降服大理，唔会令黑汗失望嘅。好好。费必烈，你可以带一位大将协助你指挥兵马。黑汗，河南王速不台的仔兀良哈台勇猛善战，而且他又是黑汗的侍卫大将，是最适当的人选。好，我就派兀良哈台协助皇帝忽必烈征伐大理了。谢黑汗。各位，最近镇守波斯地方的官员回报，有一些波斯皇后暗中招兵买马，图谋反叛。而且波斯西面的布达城主哈里法勾结密色儿、大马色两国国王与我们大蒙古作对，所以我决定派皇帝沃列兀领兵征讨波斯，扫平布达城，将所有信奉回教的国土置于我们大蒙古控制之下。蒙哥登上汗位之后，立刻恢复出兵远征。蒙哥黑汗二年，亦即是公元1252年年底，皇帝忽必烈、沃列兀分别统领两路远征大军，差不多同时出发。忽必烈率领大将
兀良哈台、汪德臣等人征伐位于今日云南省的大理国，而旭烈兀领兵西征，攻打波斯、布达、大马色、密色尔，亦即是今日的伊朗、伊拉克、叙利亚、埃及。有关旭烈兀西征的情况我们暂时不讲住，在这里先交代下大理国的情况。大理国是承接南诏国兴起统治云南的政权。南诏国王出自乌蛮，据近代的史学家考证，乌蛮是今日云南彝族的祖先，但是云南中部滇池或者有人读做填池的一带，百万的势力雄厚，百万即是今日云南白族的祖先。到了唐朝末年，南诏的政治日渐腐败，各地部落纷纷反叛，云南陷入混战之中。唐昭宗天福二年，南诏王顺化征死了，政权被百万将领郑买字所夺取，立国253年的南诏国灭亡，而云南的混战并未平息。后来百万将领赵氏、杨氏相继夺得帝位，但是都不可以维持长久。当时中原亦都是处于五代十国的乱世。到了后晋天福二年，亦即是公元937年年底，另外一个百万将领段思平夺得帝位，改国号做大理。段思平明白人心思治，于是召集37万部首领商议国事，大家结盟，永修和好，立碑为证。这块37万部会盟碑今日仍然保存在云南省曲靖县。自此之后，云南恢复和平。宋朝建立之后，大理和宋朝修好，宋太祖亦都亲自在地图上面画大渡河为界，指定大渡河以南归大理国所有，于是双方相安无事200多年。宋仁宗庆历年间，大理国王段思廉在位，当时大理国的政治已经日渐败坏，有一些部族首领起兵反叛，好在镇守曲靖的乌蛮将领高志升平定动乱。但是自此之后，大理国的军政大权由高氏家族操纵，高志升和他的子孙坐镇善展府，亦即是今日的昆明市。高氏族人分封在全国的险要地方，而居住在大理城的段氏国王丧失了绝大部分权力。宋哲宗绍兴元年，国王段正明出家为僧，群臣拥立高升泰，高升泰改国号做大中国。三年之后，高升泰病死，遗诏将皇位归还段正明的弟弟段正顺。段氏复国之后，历史上称之为后李国。后李国的政权仍然由高氏操纵，如是者又过了150年。段氏皇室沉迷佛教，高氏族人为了争权而互相供佛，百姓不但要负担苛捐重税，还要供养佛寺、僧人，又要应付军队的侵扰，可以说到了民不堪命的地步。忽必烈率领蒙古大军远征大理，对腐败不堪的大理政权来讲，是一次严重的打击。忽必烈兵分三路，横越四川盆地以西的高原，到达金沙江岸，准备过河进攻大理都城。各位将士，我哋蒙古大军已经到咗金沙江边，
过江之后就是大理国都，但是河水咁急，一无桥梁，二无船只，大军点能够飞到呢？启禀大王，金沙江是天下闻名的天险，大军想横渡对岸的确好困难啊。姚先生，大理国的兵马仲未赶嚟迎战，我军如果及时渡江直堵大理城，一定能够降服大理国的，我哋唔可以停留喺岸边错失时机嘅。姚先生，有乜嘢方法可以渡江呢？大王，微臣姚书曾经问过附近嘅百姓，佢哋话江上原本有用绳索连结嘅吊桥，最近俾对岸嘅大理守军毁坏咗，再做一条需要几个月噶。咁仲有冇其他渡江嘅方法呢？仲有一个方法，就是用羊皮筏渡江。羊皮筏？是老百姓用羊皮做成可以浮水的大鼓，连结几个大鼓，在上面载人载货漂流过江。哦，这样做非常危险噃。大王，除了这样之外就没有其他办法了。蒙古勇士是不会退缩的，我军要尽快进攻大理。好，下令挑选勇士用羊皮筏渡江，击退对岸的守军，再带领全军渡江。禀大王，大利兵已经被我军打败，听闻国王段兴志走了去善展府，相国高太祥率领残兵败将退守龙洞城，准备同我军长期对抗。我们不可以容许敌人有喘息的机会，下令立刻围攻龙洞城。启禀大王，高太祥已经被我军生擒，等候发落。实在太好了，高太祥战败被擒，大理国灭亡指日可待了。引嚟，有押高太祥入嚟。遵令。高太祥，宝座上边的就是忽必烈大王。快啲向大王下拜。要杀就杀，无谓多讲。哼，你呢个俘虏好傲慢啊！你仲有乜嘢说话好讲啊？我高太祥身为大理相国，唔能够挽救国运，天意如此，我已经无话可说。高太祥，你投降我哋大蒙古，我可以免你一死噃。大理国望喺我手上，我应该一死以谢段氏，以谢国人，我宁死不降。好硬颈，引嚟，有推佢出去斩。准备。高太祥的确是大理国的忠臣，
姚先生，做你出去收拾高太祥嘅尸体，好好安葬佢啦。遵命。启禀大王，有一个妇人自称是高太祥的妻子段氏，手抱一个婴儿在外面哭泣，他说有说话要跟大王讲。高太祥的妻子有说话想跟我讲，好，带他入来。遵命。夫人，快啲参见大王啦！哼，忽必烈大王，我哋大理国究竟有咩罪过？你要领兵灭我哋嘅国家，杀我丈夫，你讲？夫人，你姚先生，由得佢讲。夫人，我哋大蒙古系奉咗上天之命征服天下，你哋大理国嘅皇后酋长争权夺利，朝政败坏。我出兵替大理国的百姓消除灾劫，你怎可以怪责我啊？乱讲！你们蒙古人灭我们的国家，杀我们的百姓，抢夺我们的财物，逼我们的子女做你们的奴婢，是你们将灾劫带来大理。我们兵败受辱，没有说话好讲，但是我们大理国的人是不会心服的，始终有一天我哋会赶你哋走。姚先生，呢、这个女人太厉害啦，佢对我哋蒙古大军施咒语啊！启禀大王，佢唔系施咒语，哦，佢只不过发泄心中嘅怨愤啫。哦，大王，中原人有句说话：以德服人者王。意思就系、是。治理国家必须爱护百姓，为百姓谋福利，一切施政需要顺从百姓的习俗，咁百姓才会心服。哦，如果唔系，百姓当君主是仇敌，咁又点可以维持长久呢？姚先生讲得有道理，我要命令蒙古将士好好对待大理百姓，大理的官员可以留任。如果国王段兴志愿意投降，我向黑汗请求保存他的皇位，准他留守大理，总管大理国的政事。蒙古蒙哥黑汗二年，亦即是公元1252年年底，忽必烈率领蒙古兵攻入大理城。忽必烈听从汉人谋士姚书等人的劝告，停止屠杀，而且保存大理国的制度，继续任命土官治理各部落。两年之后，忽必烈返回漠北，由大将额良哈台留守大理。冇几耐，退守善展城的国王段兴志投降，蒙哥黑汗任命段兴志做云南总管，而且准许世袭，于是大理国变成蒙古帝国辖下一个行政区。中华五千年之远征大理，是由蔡雅阁、卢世昌、林有荣、曾永强、张建浩、朱曼子、陈炳球和温泉咁多位联合播演嘅。